我们现在开始吧。哎呦，我又怕。刚才对，还有个没有，还有个一点啊。凯教，我们这是第几年来到福建？我来福建13年。对，那刚开始知道要来就是福建莆田的农村的时候，就是跟你想象的有什么差别呢？我有一点怕，因为我在乌克兰生活也是在农村。我一直想，我要结婚，我那个生活要在大的城市。我一直想，哇，我那个去中国大的城市，哇，好开心啊！但是他说，你不要是这样子想，因为我也是在农村，你不想，哎呀，乌克兰的农村换中国的农村。但是，然后我第一次来莆田，我看这个房子，我看，哇，房子好高，我们在乌克兰没有是这样子盖。这个房子很漂亮，特别开心啊！我想，很不错，这个农村很不错。我小时候，我父母有带我去海一年一次，就是他们特别特别喜欢海，对，就是每年他们以家庭为单位哈，都会去海边旅游，然后住个3-5天。夏天、哦。小时候看见就是经历过他们家就是在海边搭帐篷住在那边。是的，小时候。很执着。现在可以说我在这边。我想去海边5分钟我到了，特别开心，特别开心。那像咱2023年这一年涨粉了多少？哇，应该是30万多。我特别开心，因为我是、啊、对，不是因为我是这样子说，但是我真的想每个粉丝我特别爱，因为他们有关注我，他们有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我特别特别开心。可以，可不可以拍照片？我说可以可以，没有问题。他们拍照片，他们也开心，我也开心。因为我想这个是和我的家人一样的。现在我在这边生活，我看是真的有意思。以前我一直想，哎呀没事，这个会买，菜会买，什么都会买。现在我想，哎呀，在农村你生活，你可以种菜，这个菜卡家军的菜，萝卜。就是我们这一年吧，其实用手机抖音，我们天天来记录农村的生活，然后就包括你的日常生活也是生活在农村。然后觉得这边就农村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呢？相比就刚来的时候，有，因为现在有很多漂亮的地方，有女儿湾，那个是海。我们夏天也有带宝宝去游泳在那边。现在有开很多咖啡店，因为现在年轻人在农村也多。现在他们也打开了什么年轻的地方，因为好的每个年轻人，年轻人喜欢玩的地方。对啊，因为要开，然后他们开。就是农村现在也年轻化了。哎呦我，好了，哎呦好了呀，没事没事，我的腿怕比痛快呀。就比如说，可能渐渐的有些人，也看到农村就现在开发一些可以玩的地方，也可以渐渐回来了，就没有以前人那么少了。对对，以前真的呀，过年有很多年轻人，但是现在我在这边，好的，每年春天夏天我一直在这边，我也看有很多年轻的人，不是一个过年的时间。现在农村越来越年轻，我现在去接宝宝，哇，都是妈妈爸爸接宝宝，没有奶奶，奶奶哇，真的很少，还有爷爷，一直妈妈爸爸，妈妈爸爸，妈妈爸爸。是年轻人回来也带来了很多新的业态，就比如说文旅啊、旅游啊，一些咖啡厅啊什么的哈，以前没有的服务现在都带回来了，然后这边的生活也会更加多元化。凯家2024年有没有什么新年的愿望？我要100万粉丝，然后我们的农村越来越好，越来越美。不要掉下去了。他家那个种菜都得是我这边。这样子，这个，然后我的眼睛是这样子，因为太阳很大。没事没事。Hello， 我去年过得很好，你看这个是我种的菜，你看这个花菜比我脸大。你有时间你过来吃，还是你喜欢吃肉？我也有鸭子，过来过来。可以。可以。很棒。肉，我也有鸭子。肉，你看莆田的花。说普通话有点莆田腔。莆田的口音，哪里生活哪里什么口音的？对对
那个也有。嗯，那你赶紧吃。漂亮的天空和蓝，喂，天空和海边，海。很狭小的空间，对，我是雾，那个吧，那个可能肯定就过不去了。可以，你敢没有问题。我已经开始测了。上来了。在这边，现在他们是去年的夏天开了，以前没有。坐这里啊，慢一点。我们走了，时间过来玩。好，我们给你们做导游哈。好，拜拜。今天还有人学习的，很开心。好，回见。